然后奉献，然后我觉得我亲眼看到那个过程，然后不论是安全的过程，无论是经济上的过程，无论是每一个老师安排，就神在他们生命做一个榜，给他们榜样的一些过程，我都知道这一路上是有神的带领。谢谢大家。哦，还有一个，最后我要感谢士林 TOD， 因为我在那个车，就是那个夜间守望那一块，我觉得真的是TOD 的练习，这两年多了，有两年多的练习。当一知道不对劲，很清楚知道不对劲，应该要祷告。我从11点到2点半，我就跟我美惠，这个晚上我们来分一人一半这样子。然后因为志真很多天没有睡好，所以我们就让他休息，就我们两个就拼了这样。我从11点到2点半，晚上2点半，然后再把美惠摇起来，瓦力，然后他说他到2点半到5点这样子，就是我们。在睡觉之前，我们知道我们彻夜守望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那这个若不是士林 TOD 这两年多的在那边谢谢的教导，这样的我真的是，我觉得那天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过，那几天也不知道怎么过这样。然后一直到5点钟，然后志真就醒了，他说他睡不着了，然后就莫名其妙接了一个5点到6点的班这样子，他真的睡了，然后也醒来了，然后他就接到天亮这样。那我就很感谢 TOD， 感谢神，然后让 TOD 在这里，然后也一直这个小水流一直到现在。谢谢大家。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好。那其实我本来是老师，但是我经过12天以后就被他们带坏了，就是他们定本来每位定的一些规则，就由我一一的慢慢的破坏掉，让他们可以感觉比较轻松。所以我这次去的工作主要是陪睡跟陪玩这样子，然后还有陪工作啦，对对对，就陪着他们工作。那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，我们有一次要拿那个砖那个洗澡那段，我们等一下再说。那个就是有一个那个厨房，然后有一块那个大概2排座椅这么宽的那种灶，然后要用那个砖那个那种，对对对。那其实我非常害怕，所以我那天就全副武装，反正长袖长裤啊，反正平常可以弄的都弄上来，但没想到还是被那个狼锤挥到，这样就是不仅那个旁边还有人要那种供锤啊，那种木头的啊、铁的在旁边敲，那真的就是不小心还是被挥到，这样挥到下巴，我想说那我可以休息，对，但是并没有，还是要继续去，那就看着他们衣服啊一件一件湿掉，然后湿的有一点色情的感觉，因为孩子的衣服真的都很薄，然后就是一件换一件这样，其实。我看到他们就是真的，本来啦，大人心里面都有一些大人工作应该有的态度啊，或者一本基本的要求啊，或者效率啊。但是从跟孩子们工作的过程中，我尽量闭嘴，我就在旁边看，在旁边陪着他们一起做，然后也跟着他们一起做，就发现原来他们效率跟我们定义的不一样。就本来一个早上要完成的工作，他们只要花1个小时就可以完成，甚至连那个 Skawala 小，就那个日本人。非常一板一眼，他一开始都不跟我们笑，也不跟我们干嘛。后来竟然他也不会讲日文，后来竟然讲 good， 我就竟然就是举大拇指，对他们举大拇指。他们很会找乐子，就是很辛苦的时候，他们虽然一边打混，一边抓昆虫，然后一边嘻嘻哈哈，然后一边把工作完成，就是已经超过我本来的想象。对，但是这一趟跟他们过去啊，让我体会到一个慈父的心啊。就是我一直不觉得我像一个慈父，虽然我有2个孩子，但是我有时候还是就是规定蛮多的这样。那这就像美惠讲的，就是因为有孩子，他就是想要先回台湾这样子。那最后我们就是尊重他选择，让他就是自己去机场。那但是心里面就一直挂念着，但其他的伙伴也都很挂念说，那他这样一个人可以吗？那后来。到就是我们后来回到饭店的时候，因为小丁姐就先发预言，她说我相信她已经搭不到飞机，然后还会在饭店的那个门口大厅的椅子上我们看到她。对，
然后我们就放心的去吃晚餐。结果回来之后，走到饭店门口，就有孩子说：“哎，那智胜现在怎么样？”我那时候就很平安说：“不管他怎么样，我相信神跟他同在，他一定会很平安。”就一走进饭店，就看到一个头这样，因为他的那帽子很特别，他们都说是一顶名牌帽，但是很像泳帽，很花就威。然后就他的头看到我们，然后有点不好意思，然后我们所有人就这样像那个出草一样，就冲往那边冲，然后就围住他，不是要围殴他，就是围住他。然后我就看到他很羞涩，然后又因为本来要是我以前就会觉得吸烟啊那些就拍惯了，对。但是我那一次真的感受到我自己，因为我耶诞节演了好多次那段戏，浪子回头那段戏。我不是演浪子，对，我是演法老王。然后我那一次看到智胜的时候，真的就是很开心，然后也没有多说多问，就是问他吃了没，然后干嘛，就他还蛮懂得照顾自己的，他去逛了女生的百货，就整栋都女生百货，他就还逛得很开心，逛了一整个晚上这样。对，那一个时刻，我真的只差没有跟他亲嘴了，因为不方便，对。对，不过那时候我真的深刻感受到慈父的心这样子，所以这一趟去我觉得神真的，尤其待会你们看影片，你们听到他们口里唱出我神真伟大，虽然有一点好像嘻嘻哈哈的，但是可以从我们服务的孩子，因为我接触这样的孩子大概四年，可以从我们服务的孩子唱出这样的歌，我真的内心非常的激动跟感动，对，所以我当然是在要面。背后偷偷哭啊，对，当然没有哭给他们看。不过他们有一天，最后一天，我们要去东京的前两天，对，神安排的非常好，因为要去东京的前一天，他们一直很期待要有女生的志工一起来跟他们，就噔噔噔噔这样，看到他们很勇猛这样，本来一人搬一根，女生一来就搬三根，然后衣柜突然就一个人搬了，本来都来三个好重，结果有 LA 的四个志工，真的分秒不差。在我们已经祷告完讲完明天要去日本的事，明天要去东京的事，那四个女志工来了，那当然空中就飘散着所有的荷尔蒙跟废物，每个人就因为每个人就很勇这样，对，那但是呢，神安排真的太棒了，在他们的前一天晚上，然后呢，他们一直很就是男学生都有一个幻想，就很想进去女老师的房间。啊，是我。晚上都不睡觉，然后我们一起祷告好不好？一起祷告。对啊，然后呢，他们就把床清一清，上下铺很小很窄，大概可能只有就是那个儿童主选那间那么大，然后六个双人床这样，他们就躺在上面，然后五个双人床，对，然后呢？然后他们就一个躺一个，然后美惠就带收瓶，就是让他们泡在神里面。然后我那时候就是真的，我们都不知道神怎么做，但是只看到一张一张的榻榻米上面有口水、鼻水跟泪水，就是有孩子说：“我们在我心上面带去，一直考一直考。”我真的我觉得神的工作比我们做的还要大，还要深，还要广，还要久，还要远，所以。对啊，就是那时候，对啊，就觉得社工可以做的就是一点点，但是把他们带到神要做的就很久很久很久这样。对，这是我这次的感受。好，不要耽误大家看影片的时间。那真的，我邀请大家再给他们一个掌声，好不好？